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5年3月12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7篇，约伯记第1章第1节到22节，路加福音21章34节到22章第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拥有权。每次读到约伯的故事，就会纠结在一个义人还有一个悲惨的人生的对比特别是面对一些非基督徒的时候，他们总是会问说你们的上帝是有问题一个上帝眼中看为义的人，竟然上帝允许这样悲惨的事情发生在他的生命里。直到有很多基督徒的朋友遇到他的有人这样问的时候，他们也不知道怎么样的回答了或许我们应该先跳脱这个义人跟悲惨这两件事情的对比。我们先来思考一下，圣经当中提到的义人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我们再来思考主权的问题。和合本翻译说上帝眼中看为义，让我们误解了约伯是因为他的行为正直，敬畏上帝，没有犯罪记录，所以上帝认他为义。其实重点是在于不在行为，而是在于他敬畏上帝。就如同保罗他的教导一样，是因信称义。我们因为相信上帝而被上帝称为义。但是约伯的信心真的有那么大吗？事实上，约伯记所记载的是约伯信心的纠葛，他纠葛在他遭难的时候所失去的一切，所以他就来跟上帝争论，与他的朋友们争辩。好，问题2，到底谁拥有了约伯所失去的东西，或者是拥有约伯的生命？约伯是因为上帝给他拥有了那么多的财富而行为正直，没有做坏事。如果他所拥有上帝所赏赐给他一切的话都被上帝收回了，那他还是会是一位行为正直仍然敬畏上帝的义人吗？其实这个才是约伯记的重点。约伯记第1章第1节到22节，经文这样的提到，乌斯地的有一个人名叫约伯，他那个人完全正直，敬畏上帝，远离恶事。他生了7个儿子和3个女儿。他的家产有7000只羊，3000骆驼，500对牛，500母驴，并且有许多的仆婢。这人在东方当中可以说为是最有钱的，最富有的。他的儿子按的日子各在自己的家里设摆宴席，就打发人去请他们3个姐妹来，与他们一起同吃喝。喜宴的日子过了，约伯打发人去叫他们自节，他清早起来，按他们的众人的数目献燔祭，因为他说恐怕我儿子犯了罪，心中弃掉了上帝。约伯常常这样行。有一天，上帝的众子来侍立在耶和华面前，撒旦也在其中。耶和华问撒旦说：你从哪里来？撒旦回答说：我从地上走来走去，往返而来。耶和华问撒旦说：你曾用心查看我的仆人约伯没有？地上再没有像他完全正直，敬畏上帝，远离恶事。撒旦回答耶和华说：约伯呢？他敬畏上帝，岂是无故呢？你岂不是在他的四围圈上篱笆，维护他和他的家，并他所有一切的吗？他的手所做的都蒙你的赐福，他的家产也在地上增多。你且伸手毁他一切所有的，他必当面弃掉你。耶和华对撒旦说：凡他所有的都在你手中，只是不可伸手加害于他。
于是撒旦就从耶和华面前退去。有一天，约伯的儿女正在他们长兄家吃饭喝酒，有报信的来见约伯说，牛正耕地，驴在旁边吃草，18人忽然闯来，把牲畜都掳去，并用刀杀了仆人，唯有我一人逃脱，来报信给你。他还说话的时候，又有人来，上帝从天上降下火来，将群羊和仆人都烧灭了，唯有我一人逃脱，来报信给你。他还说话的时候，又有人来说，加勒底人分作3队，忽然间闯来，把骆驼掳去，用刀杀了仆人，唯有我一人逃脱，来报信给你。他还说话的时候，又有人来说，你的儿女正在他们长兄家里吃饭喝酒，不料有狂风从旷野刮来，击打房屋的4角，房屋倒塌在少年人的身上，他们都就死了，唯有我一人逃脱，来报信给你。约伯便起来，撕裂了外袍，剃了头，伏在地上下拜，说，我赤身出母胎，也必赤身归回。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在这一切的事上，约伯并没有犯罪，也不以上帝为愚妄。耶稣基督也提醒跟随者应当要谨慎，免得因为贪心而失去了敬畏上帝的心志。路加福音21章34节到22章的第6节说到，耶稣说，你们要谨慎，恐怕因为贪食醉酒，并今生的思虑累住你们的心，那日子就如同网罗忽然间的临到你们。因为那日子要临到全地上一切居住的人，你们要时时警醒，常常祈求，使你们能够逃避这一切要来的事，得以站立在人子的面前。耶稣每日在殿里教训人，每夜出城，在一座山，名叫橄榄山住宿。众百姓清早上圣殿，到耶稣那里，要听他讲道。除酵节近了，祭司长和文士想法子怎么样才能杀害耶稣，因为他们惧怕百姓。这时撒旦入了那称为加略人犹大的心，他本是12使徒里面的一个他和祭司长并守殿官商量，怎么样把耶稣可以交给他们。他们欢喜，就约定要给他银子。他应许了，就找机会，趁着众人不在眼前的时候，把耶稣交给他们。耶稣基督对跟随者的提醒，正是每一位基督徒所需要的，也是约伯所需要的，更是他的门徒犹大所需要被提醒的。诗篇17篇，上主啊，垂听我求公道的呼声，求你垂听我的哀求，垂听我的诚心祷告。愿你宣判我无罪，因为你知道什么是正直，你知道我的内心。你夜里来查看我，你彻底考验了我，找不到我有什么恶念。我不向别人说邪恶的话，我顺从你的命令，不走暴徒的路，我一直跟随你的脚步，从来没有偏离。上帝啊，我求告你，因为你必应答我。求你侧耳垂听我的申诉，求你显示奇妙的慈爱来拯救我。我依靠你，就能躲避仇敌。求你保护我，像保护自己的眼睛，让我躲藏在你的翅膀下，逃避邪恶人的袭击。仇敌满怀憎恨地围困我，他们的心肠刚硬，说话狂妄。无论我往哪里去，他们都围困我。他们找机会要推倒我，他们像狮子一样，要把我撕成碎片，像少壮的狮子蹲伏在暗处等我。上主啊，起来迎击我的仇敌，制服他们，
求你用你的剑救我脱离邪恶的人，求你用你的权力救我脱离他们，就是那一些在今世富足的人。求你重重的惩罚他们，让他们的儿女受够了灾难，还有剩余的留下来给儿女的儿女，因为我正直，我得以朝见你。我醒了的时候，你的同在使我满心快乐。谢谢主提醒我们，生命的主权不在于我们的手上，生命中我们所拥有的更不是我们所有的，而是来自上帝的赏赐。求主帮助我们警醒祷告，也让我们不至于入了迷惑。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